欢迎来到历史客栈，我是美丽。大家都知道，蒋介石素来疑心极重，不轻易相信外人，尤其是他身边的侍卫长。从早期的王世和、宣铁吾，到后来的余继时、钱大钧、史祖德等人，无一例外都是浙江人，而且很多人还都是他的亲戚。今天咱就来看看其中的一位史祖德。史祖德是浙江诸暨人，在宣侠父的引荐下，史祖德等10名同乡一起报考了黄埔军校。后来，这10个人共出了7个中将、3个少将，成才率非常高。不过，史祖德虽然高居中将，但他打过的仗却不是很多，故事也非常少。究其原因，就是他侍卫长的身份。史祖德长期担任军事委员会警卫团团长、国民政府警卫总队队长等职，尤其是担任蒋介石的侍卫室侍卫长后，时刻陪在蒋介石的左右，不再带兵打仗，自然也就声名不显了。说到这儿，还有一个笑话：蒋介石晚上睡觉时，门外必须有人站岗。有一次，恰逢史祖德当值，结果忙了一天的他站在门口，竟然睡着了。这一睡不要紧，呼噜声那叫一个震天响，结果把刚刚睡着的蒋介石吵醒了。好家伙，叫你来站岗，你却睡得这么香，还把我吵醒了。可想而知，蒋介石心里有多窝火，把史祖德臭骂了一顿。不过，蒋介石事后也很后悔，毕竟史祖德对自己忠心耿耿，劳苦功高。那天确实也是白天太累了，才在站岗的时候睡着了。因此，没过几天，蒋介石就专门派人去慰问他。有意思的是，从那之后，史祖德晚上再也没在蒋介石的门口出现过。难道是他不想干了吗？当然不是，而是他悄悄在隔壁弄了个房间，这样他睡觉打呼噜就不会吵到蒋介石了。当然，这个秘密他是不会告诉蒋介石的，只有他的几个心腹才知道。去了台湾后，史祖德继续受到蒋介石的重用，担任过国防部中将高参、联勤总司令部办公室主任等职，直到1959年退役。